我没死。老天有眼，让我重生在大婚之夜，这一切罪恶源头的开端。顾泽阳、沈青青，既然你们伉俪情深，那我就满足你们。青青并不想与你抢夫婿，都是青青的错。这是太傅家的庶女替嫁，还和世子洞房成了真夫妻。我的天啊，沈大小姐的脸都丢尽了。这摆明了就是故意的，还好意思说开玩笑？要不人家说嫡庶是天敌呀，这庶女好深的心机。静书，够了，这不过是阴差阳错，谁也不想发生这样的事。我也有错，不该喝醉和青青入了洞房。可如今她的清白身子已经给了我，我自然要对她负责。如今事已定局，不如让她一同入府，你看如何？青青与你如亲姐妹，我也不想委屈她，不如你们今日一同进门，以后不分大小，给她一个平妻之位。我娶了沈氏姐妹花，也算是一段佳话。姐姐，都是我的错，是我一时调皮毁了你的婚礼。如果你不解气，不愿意原谅我，我愿以死赎罪。傻瓜，此事我也有错，我必会为你做主。你何不如此轻贱自己的命？静书，事已至此，我也说了与你重新拜堂，你还要如何？难道要逼死你的亲妹妹才高兴吗？这就是你身为太傅嫡女的心胸气度。我知道姐姐的嫁衣价值千金，我穿的时候万般小心，如今还是新的，还望姐姐别嫌弃，继续穿着和世子洞房。灌醉我，穿我的嫁衣上花轿，与我的未婚夫婿拜堂。沈青青，你敢说你不是故意的？你说的冠冕堂皇，可我不是傻子。上一世我大闹喜堂，只为了出妻。你是谁？为什么穿着我的嫁衣？姐姐，对不起，我只是开个玩笑，想帮你考验一下顾世子的真心。可我不知道怎么喝完交杯酒醉了，与世子入了洞房，都是我的错。你这个无耻之人！静书，别闹了。我闹？他抢了我的婚事，你说我闹？今天要么他走，要么我死。世子，你说喝醉了没看清人便入了洞房，可喝交杯酒是要掀盖头的，还是说镇南侯府连点烛灯的影子都没有，摸黑喝了交杯酒，所以没看出新娘的脸？光天化日，你们做了这么恶心下作之事，还有脸说不是故意的？你们怕是早已计划好了这事，否则怎么可能环环相扣？对啊，怎么可能会认错？大小姐和二小姐两人相貌差得远着呢。这说出去谁信啊？摆明了就是算计好的，把嫡姐灌醉自己替嫁，能是什么好东西？静书，我知道委屈了你，但青青是你们太傅府的孩子，一荣俱荣，一损俱损，不如算了，姐妹同嫁也是一桩美谈。如果你觉得委屈，我们侯府愿意重新迎娶，让你风光大嫁，可好？静书，你向来懂事，母亲都这般低声下气，你颜面也有了，还要如何？事情到这一步，也不是我们想的，你反正都要嫁进镇南侯府，如今这样要强，得罪了侯府所有人，对你嫁进来有何好处？女子出嫁从夫，你就当我提前纳了一个妾室，何必如此斤斤计较？这事儿便这样吧，等过了今晚，我让丫鬟把嫁衣洗干净，给你送回去。3日后我们侯府在上门迎亲，可好？姐姐，对不起，
都是因为我事情才闹成这样。姐姐千万别多心，虽说我今日先入了门，可我心里清楚，你才是名正言顺的世子夫人。我回头就跟下人们说清楚，咱们姐妹不分大小，我凡事都听姐姐的。世子，这新房毕竟是我和你用过的，再让姐姐住进来，多委屈姐姐啊！不如让人把西跨院收拾出来给姐姐住，那里清静，也合姐姐素来喜静的性子。总不好两个新娘挤一个院子。再说，这屋子里到处都是我和世子的痕迹，姐姐看了怕是会心里不舒服。还是你想的周到，就依你把西跨院收拾出来给静书。行了，这事就这么定了，你先回府歇着，3日后我亲自上门迎你，不会让你受委屈的。姐姐这次可千万要当心些，别再被人灌醉了误了吉时，不然妹妹心里可过意不去。静书，你是个明事理的孩子，别再任性了。3日后的婚事，我一定让下人办得风风光光的，保准没人敢说半句闲话。我已经给足你脸面了，别不知好歹，再闹下去，这门婚事我可就真的不作数了。我们镇南侯府的世子夫人要的是懂事听话能容人的，不是这般刁蛮善妒的。世子多虑了，我今日来不是来抢亲的，我是来送婚书的。既然世子已经和沈青青拜了堂，入了洞房，那世子夫人自然是她。我与你的婚约就此作废。我们太傅府虽比不上镇南侯府势大，却也丢不起姐妹同嫁一夫的脸。两家联姻，世子愿意用嫡女换庶女，我们沈家没什么不答应的。如今你们木已成舟，我便祝二位夫妻和美，百年好合。我不过是一时糊涂认错了人，你至于闹到退婚的地步？沈静书，沈太傅就是这么教你的？夫君犯了点小错，你就掀翻整个喜堂，让我在全京城面前丢脸？哪个世家子弟没有3妻4妾？我不过是提前纳了一房，你至于这么小题大造？传出去，只会让人说你沈大小姐善妒成性，容不下人。世子别生气，都是我的错。姐姐要是真的这么容不下我，不如就把我送到寺庙去吧。我本就是个无福之人，怎么配做世子的妻妾？更不配和姐姐平起平坐。不必了，我来之前已经让人把你姨娘绑了。若不是她在我的酒里下了迷药，就凭你，怎么可能瞒过太傅府和侯府这么多下人，顺顺利利替我上了花轿？我母亲已经让人把她打了20板子，扔在柴房里，等天亮就送官府治罪。就是不知道世子介不介意自己未来的岳母是个谋害主家的女犯。你敢！沈静书，你把我姨娘怎么样了？自然是按规矩处置。你以为耍这点小聪明就能得逞？沈青青，嫡庶有别，尊卑有序，不是你哭2声装装可怜就能把别人的东西抢过来的。我的婚事我可以不要，但我不能让你白算计了。你费尽心机想要的侯府世子夫人之位，我给你。至于你这样不知廉耻的女儿，我们沈家不要了。这般拎不清的夫君，我沈静书不稀罕。3日后，我会另择良婿。静书，不可啊！婚约可是2家联姻的大事，岂能由你如此胡闹？侯夫人慎言，世子如此胡闹，与他人乱入洞房，也未见侯夫人出声斥责半句。我的女儿就不劳侯夫人教诲了。我的真儿，发生这么大的事，你怎么自己一个人悄悄就来了？
此事自然有父亲父母为你做主。若不是洪杏发现不对，跑回府里报信，你岂不是要在侯府被人欺负死？爹爹，青青知错了，你原谅青青这一次吧。青青只是嫉妒姐姐，凭什么她生来就是嫡女，能嫁入侯府做世子夫人？凭什么爹爹要把我嫁给一个什么都不懂的粗鄙无夫？女儿不服，女儿也是你的骨肉，凭什么她就能拥有一切，我只能任人摆布？我没有错，姨娘说了，女人只有为自己打算，才能有出路。是我错了，当初你姨娘哭着求我要把你放在她屋里养，我一时心软同意了，没有把你记在嫡母膝下。如今你竟被她教成了这副样子，连替嫁给嫡姐下药这种伤天害理的事你都做得出来。我为你定下的 B 级小将军秦昭，为人忠勇正直，家世清白，你嫁过去已是高攀，结果你却做出这样有辱家门的丑事。沈青青，你若知错，我给你一次机会，跟我们回府，这门婚事就此作废。我会亲自跟秦将军解释，再为你觅一门妥当的亲事。我没有错，我为什么要跟你回去？我不要回沈家，你只会给我找那些寒门小户的穷酸。我现在已经是世子的人了，我是镇南侯府的人，我死也不回去。好，好得很。你既然不愿意回沈家，那我们沈家从今往后再也没有你这样的女儿。侯夫人，这门亲事就此作罢，从今往后你们顾家好自为之。门口内定8抬大轿，抬大小姐回府。是。我们沈家的明珠断不会嫁进这样藏污纳垢的人家，丢人现眼，不堪入目。岳母大人，岳父大人，都是小婿的错，都是小婿一时糊涂。我女儿还未嫁进你顾家门，当不得顾世子一声岳母，别白白带坏了我真儿的名声。顾世子，这天下不是只有你一个聪明人，别把所有人都当傻子。你既做得出这样的事，也别怪别人不给你脸面。静书，走，跟爹娘回家。老爷、夫人、大小姐，镇南侯世子和侯夫人在外求见，还带了10几箱东西，说是给大小姐赔罪的。沈太傅、沈夫人，昨日之事是我们顾家不对，今日我们特意登门给静书赔罪来了。静书，都是我不好，昨日我喝醉酒，做了糊涂事，你别生我的气好不好？我们的婚约不能取消啊！我是真心想娶你的，何况全城的人都知道你是要嫁进镇南侯府的。如今若是取消婚约，对你的名声有损，以后还有谁敢娶你呢？我们的婚约不能取消啊！我是真心想娶你的，我在这里给你赔不是了，只要你肯原谅我，你要什么我都答应你。上一世庶妹失了清白，可世子却说我。沈静书，你满意了？青青失了清白，被送去寺庙青灯古佛一生，你高兴了？青青已与我入了洞房，她做妾你也容不下她，你怎么这么善妒？是他设计灌醉我，是他假扮我拜堂，你明明知道，却还是和他入了洞房。既然你这么容不下人，那你就自己守着这个空院子吧。怎会到如今这样？静书，我知道你还在生气，我给你赔罪，你打我骂我都行，只要你肯原谅我。是啊，静书，都是泽阳的错。我早就说过，哪有正妻没进门，妾先进门的道理。今日一早，我已经下令给青青喝了避子汤。什么时候世子夫人进门有了身孕，她才能解禁。我们顾家也是有规矩的，
昨日是泽阳昏了头，你放心，有我在，绝不让你受半分委屈。世子来晚了，今天一早，飘逸小将军秦昭已经来我们沈家换了更帖，我与他的婚期定在下个月初8，到时候还请世子带着世子夫人来喝杯喜酒才是。本来沈青青是与骠骑小将军定了亲事的，可他偏偏要抢我的婚事嫁进你们顾家。他无情无义，世子背信弃义，可这世上总要有人讲点信用。我们沈家定下的亲事，自然由沈家的女儿嫁，所以一早我便与秦将军交换了更帖，还请世子回去吧。如今我已是将军的未婚妻，他性子烈，若知晓旁人要与他抢未婚妻，怕是不能善了。你怎么会嫁给那样的武夫？他一个粗人，如何配得上你？他配不配得上我，我说了算，与你无关。秦昭为人忠勇，重诺守信，比起某些背信弃义、拎不清的人，不知强过多少倍。你是故意气我，对不对？你与我定了3年婚约，满心满眼都是要嫁入侯府，怎么可能会另嫁他人？何况他还是你叔妹不要的未婚夫婿，你是太傅嫡女，怎么丢得起这个人？好啦，我知道你气还没消，要不我明日让青青来给你磕头认错，给你敬茶赔礼，好不好？景叔，你呀，这辈子只会是我的妻。你简直不可理喻！世子是耳聋还是眼瞎？难道听不明白大小姐说的话？你再敢碰我未婚妻一下，我便打断你的腿。听闻世子昨晚洞房花烛，春宵一刻值千金，怎么今日就有空跑到太傅府来纠缠我的未婚妻？不可能，怎么可能？景叔怎么会喜欢你这种武夫？他喜欢的是温文尔雅的翩翩公子，不是你这种只会打打杀杀的粗人。世子再敢对我未婚夫出言不逊，休怪我不客气。你金娇玉贵的，何必动手打这种人？脏了你的手，让我来就行。沈静书那个女人，她居然真的要嫁给秦昭那个武夫！你说什么？沈静书要嫁给秦昭？天啊！沈静书居然要嫁一个我不要的武夫！我自幼就被他压一头，穿他剩下的衣服，用他剩下的东西，什么都不如他。如今我终于扬眉吐气了。等他大婚那日，我一定要风风光光的回沈家去，给我那好姐姐送嫁添妆。我要让所有人都看看，到底是谁嫁得更好，到底是谁笑到了最后。这太出手了呀！大小姐、二小姐来了，说是来给您送添妆礼。让她进来吧。姐姐，妹妹来给你送嫁了。姐姐，你嫁给秦将军日后是要去边关吃苦的。妹妹特意托人从江南订了最好的润肤油膏，那边风沙大，你可得好好抹着，别吹得脸皮都裂了。到时候回京城，我们可都不敢认你了。我如今虽还不是正经的世子夫人，可世子院子里只有我一个女主人，下人们都以我为尊，和世子夫人也没什么两样。姐姐，就算你是嫡女又如何？那秦昭就是个只会打打杀杀的武夫，哪里会疼惜人？姐姐到时候别跟着他学的一身粗鲁气就好。听说他性子硬得跟石头似的，哪像我们世子温柔体贴，最会疼人了。姐姐，
别说妹妹不帮你，世子说了，只要你愿意回头，侯府立刻给你一个贵妾之位，比跟着那个武夫去边关喝稀里花强多了。沈青青，你自己不过是个靠耍手段爬床的侍妾，哪里来的脸在嫡姐面前指手画脚？就是，顾世子也够不要脸的，静姝都要嫁人了，他还让你来传这种话，简直是羞辱人。沈静姝，这可你最后的机会，你现在不抓住，以后可别后悔。等那个武夫把你折磨的人不人鬼不鬼的时候，你再想回镇南侯府求一个妾室之位，都未必有了。圣旨到，太傅嫡女沈氏静姝接旨。都随我出去接旨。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：太傅嫡女沈氏静姝秀外慧中，温良敦厚，特赐婚于骠骑将军秦昭。着礼部则即期完婚，钦此。臣女沈静姝谢主隆恩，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。沈大小姐好福气啊！昨日秦将军在宫中用自己平定北境的赫赫战功，专门求了陛下这一纸赐婚圣旨。陛下龙颜大悦，特赏玉如意一对明珠一幅，给大小姐添妆。天啊，用军功求赐婚，秦将军也太宠你了吧！哪家求娶有这样的面子啊？刚才还有人说人家武夫不会疼人，结果人家转头就求来了圣旨，还有皇上的赏赐。听说秦将军的聘礼里还有一对活燕呢，这个天猎到活燕不知道有多难。就是啊，那种靠着耍手段替嫁才能混个侍妾的人，怎么会明白这种被人放在心尖上爱惜尊重的感觉啊？真是笑死人了。小姐，您的东西不要了。世子吩咐了，把马车赶到角门去，别让人看见。清风巷那位如今有了身孕，可万万惊扰不得。好大胆子！你们刚才在说什么？清风巷里住的是谁？二小姐饶命，小的什么也不知道，小的只是个看门的。不知道，不说是不是？来人，把这个嘴硬的东西拖出去，卖到小老馆去，我看他的嘴还硬不硬。我说，二小姐饶命啊！是世子爷在清风巷买了一座宅子，里面养着一个叫清河的姑娘。听说那姑娘已经怀了世子的骨肉，世子正打算过些日子把她抬进府里做贵妾呢。别的小的真的不知道了。清河，好一个清河！顾泽阳，你骗得我好苦！给我砸了这院子，把这个勾引别人夫君的狐妹子的脸给我狠狠打烂！你是何人？为何擅闯我家院子？我何时勾引你夫君了？我商君是镇南侯世子，无耻之人！世子何时成了你的夫君？你连侯府的大门都没进过，也配说他是你夫君？你一个见不得光的外室，也敢在我面前嚣张！你们胆敢动我，我肚子里怀了世子的骨肉，来路不明，反倒污蔑世子，当真毫无分寸，身世不清，刻意攀附构陷，居心何在？沈清河，夫人流血了！你们在干什么？清河，你怎么样？夫君救我！他们冲进来要杀了妾身和咱们的孩子，我肚子好疼啊！夫君救我！快叫大夫！快去叫最好的大夫！
公子恕罪，这位姑娘运气本就不稳，又受了这么重的撞击，孩子没保住。我的孩子没了，我活着还有什么意思？让我死了算了。是妾身的错，妾身名不正言不顺，难怪你夫人会打上门来，都是妾命不好，只能做一个见不得光的外室。只可怜我那还没出世的孩子，连看一眼这个世界的机会都没有。你放心，我会让你光明正大的进侯府的门，我会给你做主，绝不会让你白白受了这个委屈。你居然敢打我！你当初答应过我娶我为妻的，结果我进了府，却只是个卑贱的侍妾。你说过你心里只有我一个人，如今你却在外面养外室，还让她怀了你的孩子。顾泽阳，你对得起我吗？若不是你出的那个换嫁的馊主意，我怎么会在朝中被人弹劾，落得如今仕途受阻的下场？当初说好了万无一失，沈静书也会嫁进侯府做世子夫人，太傅自然会助我一臂之力。可现在呢？太傅和他的门生处处与我为难，连秦昭那边的武将也跟着落井下石。你知道我因为你失去了多少东西吗？如今你还敢跑到这里来欺辱清河，你算个什么东西？我今日就禀明母亲，将清河抬进府做贵妾，你以后每日卯时准时去他院里请安伺候。你敢这样欺辱我？我可是太傅的女儿，你为了一个犯官之女，竟然如此对我！夫君，算了，都是我的错，是我无用，不能为父亲伸冤，还连累了你。这位姐姐说的对，我是犯官之女，身份卑贱，如何敢进侯府的门？我还是走吧，省得惹姐姐生气。胡说什么？有我在，谁敢欺辱你？我说让你进府，你就进府，谁也拦不住。听说了吗？镇南侯世子又抬了个妾进去，两个妾后院可真是热闹，比戏文里还精彩。把太傅那个嫡女都得罪了，现在落得这个下场，真是活该。今日是我与秦昭大婚之日，秦昭一身大红喜服，骑着高头大马走在轿子旁边，眼神里满是温柔。京城的街道上都来给我们送喜的百姓。天啊，这嫁妆也太丰厚了吧！还有皇上的御赐之物，真是太有面子了。谁说嫁给武夫不好的？你看秦将军看沈大小姐的眼神都快溺出水来了。是啊，比起镇南侯府那个乌烟瘴气的地方，这里才是真正的福气啊！臣父臣参见皇后娘娘，娘娘千岁千岁千千岁。起来吧，赐座。我这侄儿啊，打小就倔，30岁了还不愿意成亲。上次太傅说要把庶女嫁给他，他虽不喜，但念在太傅对他有恩，也应了。皇后娘娘说的是，秦将军和沈大小姐真是天造地设的一对。是啊，用军功求赐婚，这份心意真是无人能及。皇后娘娘，臣妇有一事相求，趁娘娘今日高兴，不如也给我们世子赐一门婚事吧。最近镇南侯世子闹得也不太像样，世子夫人还没进门，妾室就纳了一堆，还闹得巷头街尾人尽皆知，是臣妇教子无方，所以才想请娘娘赐一位贤良淑德的世子夫人，等有了正妻管着，内宅自然就安稳了。也好，等过些日子，本宫看看哪家的姑娘合适，再给你们测婚。谢皇后娘娘恩典。侯夫人，我家小女年方知书达理，最是贤淑，配世子再合适不过了。我家女儿精通琴棋书画，性子温柔，定能打理好侯府内宅。侯夫人，我家嫡女谢婉今年容貌品行都是一等一的，若是能与世子结亲，我们平阳伯府定当全力辅佐世子。早就听闻谢小姐贤名，
若是能结这门亲事，真是我们顾家的福气。皇后娘娘，臣妇与平阳伯夫人商议已定，愿与世子和谢小姐结为秦晋之好，还请娘娘赐婚。既然你们两家情投意合，本宫便成人之美，这门婚事本宫准了。等回去让礼部择个吉日，便把婚事办了吧。谢皇后娘娘恩典。世子，不好了！沈姨娘说心口疼的厉害，直打滚。秦姨娘也说上次小产落了病根，现在肚子疼的站不起来，都吵着要您过去看看。世子留步，既然我今日入了府，便是这侯府的主母，管理内宅是我的职责。这点小事就不劳烦世子了，让妾身去看看吧。哎呦，我的心口疼死了！世子怎么还不来？我要是死了，谁来伺候世子啊？我的肚子好疼啊！我的孩子，我可怜的孩子。我倒要看看这两个人要整出什么幺蛾子！好大的胆子，竟敢在我与世子的大婚之日大闹！明知今日是主母主君大婚之日，还敢在这里装神弄鬼、狐媚惑主，你们眼里还有没有规矩？来人，把这两个不懂规矩的东西拖出去，各打10板子。打完到祠堂去，让他们抄100遍女戒，好好静心。世子，夫人，不好了！沈姨娘被打了板子，又跪了半宿祠堂，现在流血不止，说是小产了。世子恕罪，沈姨娘这一胎只有1个月，本就不稳，又受了这么重的刑罚，孩子没保住。真是家门不幸啊！我们侯府连失2个孩子，这到底是造了什么孽啊？怎么会这样？怎么会变成这样？从今日起，主持中府还是由母亲来吧。世子夫人也需闭门修身养性。最后祠堂里一片安静，所有人都愣在原地。你看看喜欢哪个，都买下来。不用买太多，够带就行了。静书，世子让开些，我夫人如今有孕，可别冲撞了她。你居然有了他的孩子！我与夫君有孩子，与世子何干？你怎么会喜欢他这样的人？你明明应该是我的妻。顾泽阳，我忍你很久了，再敢纠缠我夫人，我废了你！原来他心中早有他人，难怪他对我如此冷淡。夫人慎言，我与世子从无瓜葛，不过是他一昧纠缠罢了。我与夫君夫妻情深，与他绝无任何旧情。他这样的性子，夫人好自为之吧。姐姐，今日是你大喜的日子，妹妹敬你一杯，祝你和世子百年好合。还是你最贴心。头好晕。姐姐，你的好日子该轮到我了。他恨我极度诚信，我愿他明知是错还入了洞房。他纳了妾室生儿育女，却从不碰我，让我郁郁而终。我们走吧。
别让这些脏东西污了你的眼睛。夫人，您的身体并无大碍，迟迟未有身孕，是因为长期服用了寒性药物。这种药若是长期服用，会导致终生不孕。查，给我查，是谁在我的饮食里下的药？夫人，查出来了，是沈姨娘让她在您每日喝的茶里下的药。夫人饶命，是沈姨娘逼我的。她说要是我不照做，就打死我。沈青青，你好大的胆子！是我干的，怎么样？是世子说的，只让我一个生下侯府的子嗣，你们谁也别想生。你们以为那只是婢子药？错了，那是绝子药。这个侯府谁也别想生孩子，谁也别想。顾泽阳，你宠妾灭妻，害我女儿终生不孕，德性败坏。我已经上书陛下，请求陛下恩准小女与你和离。顾泽阳，你口口声声说自己被他人所误，殊不知是你误了一院子的妻妾，最该受报应的人从来都是你。世子，不好了！言官联名弹劾您，说您德行有亏，办差不力。陛下大怒，下旨撤了您的世子之位，由二公子袭爵。老夫人，世子不，顾公子，太医说您也被下了绝子药，是沈姨娘干的，您这辈子都不可能有孩子了。孩子，我的孩子。曾经风光无限的镇南侯世子，最终落得个冻死湖边的下场，成了整个京城的笑柄。回到将军府后，我就病倒了，连日来的惊吓和奔波让我动了胎气。太医说我可能会提前生产，秦昭急得团团转，每天都守在我身边，寸步不离。他亲自给我喂饭，给我擦身，无微不至地照顾我。太医，青叔，加油，你可以的，我在这里陪着你。秦昭，我好疼，生了，是个小少爷。你看他多可爱。可爱，像你。景叔，谢谢你，谢谢你给我生了一个这么可爱的儿子。醒了，你看，儿子多乖，一点都不闹。哪有你这么抱孩子的？小心把他摔了。不会的，我小心着呢。你看，他长得多像你，眼睛大大的，鼻子高高的。他睡得正香，小脸红扑扑的，可爱极了。我心里充满了幸福，给他取个名字吧，就叫秦念安吧。念安，思念平安，希望他一生平平安安，也希望我们一家人永远平平安安。秦念安，好，就叫秦念安。日子一天天过去，念安渐渐长大了，他长得虎头虎脑的，非常可爱。秦昭把他宠上了天，每天回来第一件事就是抱他，陪他玩。我爹娘也搬来将军府一同居住，每天看着念安，他们笑得合不拢嘴。1年后，我们一家人在花园里散步。慢点儿，别摔着他。放心，摔不着。我儿子将来可是要当大将军的，这点高度算什么？
就你会说。景书，谢谢你，谢谢你来到我身边，给了我一个家。我也要谢谢你，谢谢你保护我、爱我，给了我这么多的温暖和幸福。我们会永远在一起的。永远在一起。